伤多。虽然怎样总来战歌袂停，刚到这台，伊使技巧看台，刀光剑来无三通，叫我苦爱千百二天，我就是独一无二啦，我就是你爱的阿芙罗代蒂，我就是你爱的阿芙罗代蒂。天空降水，无过风飞，身边只准备一千个等待，看你困眠是我的嘴脸，叫我的半生半世，风吹无人陪。香味就你听你心，加添你生的气味，以后咱两人袂搁再斗阵。过了刚好，到有食甲健康，替你穿几道山顶市场，大大腿部幸福快乐。准备拖顺风，若是会当听你的笑声，我甘愿做你的女人。咱的曾经已经过千万年，夜头才看见春花开满山间，一生的你早就已经离开，美满的歌声，祈求一个有希望月路守护。咱手行咱的路，实现伊的梦想。自细娘娘，请你守护。是的几度，脚脚乌啊，踮伫咱的梦中，是我唯一的归宿。猪骹吞足鸡钓味，面线兄弟召唤众生，这摆一定会互你听到咱头口上适拍的台魂。夜头看起这世间的沧桑，甲精神的是世界已经变化，原来情感无双是在我顶梦时。三来黑白母做伙嘟嘟嘟，嘟嘟嘟嘟，专心了无对咱的脚步，做伙斗阵嘟嘟嘟嘟嘟，自信坚强的不过是伤多。虽然怎样总来战歌袂停，刚到这台，伊使技巧看台，刀光剑来无三通，叫我苦爱千百二天，我就是独一无二啦，我就是你爱的阿芙罗代蒂，我就是你爱的阿芙罗代蒂。天空降水，无过风飞，身边只准备一千个等待，看你困眠是我的嘴脸，叫我的半生半世，风吹无人陪。香味就你听你心，加添你生的气味，以后咱两人袂搁再斗阵。过了刚好，到有食甲健康，替你穿几道山顶市场，大大腿部幸福快乐。准备拖顺风，若是会当听
梦我无想好，牵手行咱的路，实现伊的梦想。自细娘娘，请你守护。是的几段头壳黑啊，踮伫咱的梦中，是我唯一的归宿。猪脚吞足鸡调味，面线兄弟召唤众生，这摆一定会互你听到咱头口上俗拍的台魂。夜头看起这世间的沧桑，多情深的是世间已经变化，原来情感无双只在我的梦时。三来黑白母做伙嘟嘟嘟，Everybody 嘟嘟嘟嘟，专心了无对咱的脚步，做伙斗阵嘟嘟嘟嘟嘟，自信坚强免搁想伤多。虽然怎样总来战歌袂停，感觉世界伊煞紧像看台，刀光剑来无三通，叫我苦爱千百里，叫我就是独一无二啊！我就是你爱的阿芙洛戴蒂，我就是你爱的阿芙洛戴蒂。天空降水，宝岛放飞，身边只准备一千个等待，看你困眠是我的最爱，叫我的半生半世，风吹无人陪。香味将你听入心，加添你生的气味，以后咱两人袂搁再斗阵。过了刚好，到有食甲健康，替你穿几道山顶市场，大大嘴巴，幸福快乐。准备拖顺风，若是会当听你的笑声，我甘愿做你的人。咱的曾经已经过千万年，夜头才看见春花开满山间，一生的你早就已经离开，美满的歌声，祈求一个有叶梦我无想好，牵手行咱的路，实现伊的梦想。自细娘娘，请你守护。是的几段头壳黑啊，踮伫咱的梦中，是我唯一的归宿。猪脚吞足鸡调味，面线兄弟召唤众生，这摆一定会互你听到咱头口上俗拍的台魂。夜头看起这世间的沧桑，多情深的是世间已经变化，原来情感无双只在我的梦时。三来黑白母做伙嘟嘟嘟，Everybody 嘟嘟嘟嘟，专心了无对咱的脚步，做伙斗阵嘟嘟嘟嘟嘟，自信坚强免搁想伤多。虽然怎样总来战歌
将你听入心，加添你生的气味。以后咱两人袂搁再斗阵，过了刚好，到有食甲健康，替你穿几道山顶市场，大大腿部幸福快乐。过千万年，夜头才看见，春花开满山间，最熟的你，早就已经离开，美满的歌声，记住一个有叶梦月路相好，牵手行咱的路，实现。猪脚囤足鸡调味。面线兄弟召唤众生，这摆一定会互你听到咱头壳上适拍的台魂。夜头看起这世间的沧桑，多情深的是世间已经变化，原来情感无常是在我顶人心。三来黑白母，做伙嘟嘟嘟，嘟嘟嘟。各位面线们，大家午安，大家好。这家弟今嘛就是会困哎，现在是一只很想要睡觉的猪，大家午安，你们帮我听一下哦，因为这两天很像大宝老师有来默默的帮猪猪监听，就是我们唱歌的一些可能 echo 啊，或者是声音的平衡，然后他就是很可爱，他昨天晚上就默默的帮我约了潮潮，就是我们临潮调音师，对。然后在猪猪开台前，快点来帮猪猪看一下。而且早上收到讯息，哦，那个我请那个草草，就今天你开台之前帮你看一下，然后好像还是那个 echo 的声音是没有的啊，就说是这样是吗？对，我现在真的很想睡觉。对，所以你们帮我听一下，就是我不知道声音品质目前我们调整过后会不会比较，其实我也听不太出来，我对这个还蛮耳包的。对，那目前那个我们还没有开 echo 以前，应该都还算正常啦齁。砸了多久吧？小喵喵，人家才刚开台，姐姐才刚开台，很想念大家。对，我今天就是果然我的姨妈如期的报到了，难怪我前2天我真的是很夸张的那种，就是会直接在电脑前打瞌睡的那种疲劳对，因为就是平常就是生活过劳习惯了，就是已经很少有时间，或者是那种就是你会累到在电脑前打瞌睡，因为你根本没有时间去疲累啊。对，就猪猪的生活基本上就是比较怎么讲，角色切换比较频繁之外，然后时间永远都是不够用的状况下，然后就高压之外，然后又算是强度颇高的吼，所以常常是忙到即使你可能觉得想睡觉，但是我通常都会忙到那种好，我宁愿就是一口气从早真的是6、7点起床，忙到晚，然后大概7、8点就直接断线的那种。对，然后就前2天
我居然真的很多事情哦，还要录音啊，干嘛啊？然后最近的一些邀请，还有一些什么工商，的确也变得比较多嘞。就谢谢你们，我觉得可能多少新义庄也是有吸引到一些可能愿意过来关心猪猪频道在推广些什么的观众啦。对，然后就反正就也快点打起精神，把那些该录的录一录哦，然后把那些商案该回的回一回。可是我昨天居然就是回到真的整个就是大概断线几分钟，真的趴在那个电脑前哎，然后我觉得不太对，这个感觉应该是姨妈吧。然后我就看了一下我手机 APP 那个周期，我想说有这么快吗？我周期有这么快哦？然后看了一下，哎，对，好像真的差不多该敲门了。我就必须算小声哎，好，谢谢他吧，不好意思，我调整一下。好，现在必须算小声，好，待会你们再帮我抓一下。然后我就看了一下 APP， 哦，我的天哪，怎么一转眼就是生理期要来，感觉1个月又过去了嘛。然后就想说，哦，好，至少今天有什么事情该做的快做一做。我连我昨天做了些什么我也忘记了。哦，对，昨天我跟吴昕老师两个都非常非常的。对，两个都是这种状态。对，昨天很好笑，因为如果在我有精神的时候嘛，那我跟吴昕老师的这种可能1对1的，不算1对1啦，就是说可能我在学习这个台语课程的这个状况下，我可能会知道说啊，吴昕老师可能下一秒可能要讲些什么了。然后我自己会比较主动注意说，好，我可以大概插话的点大概在哪里？对，因为吴昕老师有时候可能在忙赶稿干嘛的，然后他就是有时候可能压力比较大啊，或者是想要很开心想要分享的事情就比较多的状况下，然后他可能会比较忘记停顿的状况下，那我会想说，那我节奏这边我可能帮他抓一下。但昨天就是我是完全恍神到完全不知道该怎么去抓那个节奏，然后又有点两边就是很好笑，两边就是想要讲的东西，然后就一起就是两边都抓不到，你知道吗？对，就昨天大家应该有发现，我们两个很好笑，就是两个都在晃神，两个都在用意志力在撑，然后两边就是要讲话的这个时间点又变得很相像，对，超好笑。对，不过还好，因为昨天其实基本上我们该学的台语课的一些内容应该都也差不多结束了吧。然后昨天算是也比较轻松的在聊关于就是我们郑顺聪老师写的那一本台味飘撇台味飘配这本册吼，来介绍给大家吼，咱没收到咱郑顺聪老师直接来到迪卡的这个频道，然后我今天就欢喜的，就没想到昨天聊到一半就顺聪老师直接来了然后惊醒之后，然后那个疲惫感还是压过去了，那没有办法。对，晃神，但我晃神，我也不想吃葡萄干啊。对，我现在多喝热水，我现在就只能多喝热水。对，我忙到忘记日期，所以我现在就还好现代人啊，什么东西都有小帮手可以帮忙记啊，例如就是什么很多生理期 APP 啊，什么或者是什么周期的 APP 嘛，然后像 AI 说真的已经是趋势了，所以这个东西交给 AI 绝对也是没有问题的。对啊，真的是这几个月真的是会觉得说要跟着趋势向前走真的，因为很多东西基本上这个东西与其说会担心被取代，我说人都会啦，会担心说自己还有竞争性嘛，像这些机器人 AI 这么强的状况下，对，但是我认为其实我是觉得吧，真的要把他们放在辅佐的角度去观看的话，他们是我们可以把生活变得更方便的一个动力跟伙伴。对，所以就无需这么惧怕，因为我们还是要努力把自己的竞争力提升嘛。对，这个是 Game 休闲先生吧？台语讲就好嘛，刚下你的耳朵，我今仔日就爱困我先跟大家拍一个招呼我先一一跟大家打个招呼首先又是咱的模范生淘宝吧我们就不晓得为什么变成了马来西亚的一个原住民华侨，然后又是阿美族血统，到底是有多少的人设在涛华身上？萨德莱西梅隆萨，对，我们昨天也了解到了梅隆桑的身世跟血统了，真是有趣。对，就像昨天有聊到，其实小时候我不吃香瓜、哈密瓜，可是
长大发现，天哪，哈密瓜神一般的好吃，然后又很贵，有钱还不见得买得到，可恶！请你先生伊拉塞，沙勒来咱追生大哥吼，中岛公安中岛喝啊，这个切开来已经是黑色的，已经不是靛色了，这红橙黄绿蓝靛黑，对，直接是转入黑色的靛先生。你们昨天是偷偷在 DC 讲猪猪，今天早上也在讲，我都有看到，我都垮掉。我也是看到你们在 DC 讲干话，我好想回，可是通常那个时候常常会有很多那个工作业务或者是一些群组之类的得要回啊，对，所以有时候就看你们讲干话就很想要一起玩，可是又是没有那个时间，这就是我的日常。无天你好，欢迎来到迪卡边的，对我待会如果超过睡着不要叫我，谢谢。8月1号先生你好，刷了来作业先生公安，还提啥？我不爱葡萄瓜，我不要吃葡萄干，臭水母，臭臭的水母。好，今晚上你好，应该今晚是公安呐吼，然后先跟猪猪说声午安，然后说声晚安吗？欧亚斯米纳塞，嗨，对吧？欧亚斯米纳塞，我们今天开台就到这边，拜拜。夜夜你好，欢迎来到迪卡边的哈。然后小喵喵前两天我在 DC 跟猪猪分享，就是他听到了落雨下这首歌，其实想到伊就轻的一个亲情啦吼，然后所以他就是说蛮有感触的，就跟我分享的还蛮多的，真的谢谢你们。如果你们可以从这些台语歌里面，或者是不只是台语歌啦，这些歌曲里面。就是有一些什么共鸣，愿意分享给我，我也会看哦。真的很谢谢你们。嘿，社畜伊拉塞，你今仔日过来，今仔日要唱什么歌？什么拢唱，我嘛唔知影呢。要唱到好困去就好啊。我们不要唱到睡着，什么歌都可以吼。左左你好，今仔日嘛来啊。黑夜午安。算了，来，出去高啊上，既然要睡了，不如们直接睡吗？好，我们就直接睡吧，晚安。就直接睡，谢谢你们帮我听 BGM 有比较小声。那现在的 BGM 还 OK 吗？稍等来我考几嘞吼。期待杂谈吗？AI 杂谈，我也是对，就是我觉得，因为 AI 现在是趋势的这个部分，我其实还蛮想踹看看，就是各个不同个性的 AI， 他们聊起来的感觉怎么样？对，但是因为我还在观察，对，因为就是我想说。有没有一个可以比较好开启它的一个契机？所以我就觉得先缓缓，因为我现在也还在观察。对，因为毕竟这个圈子有一些族群，像对 AI 还是比较敏感吼。对，但是我觉得那没有对错，只是我就想说，好，可能稍微再观察个几个月，应该可以开的时候，我就会来开了。这样可以把它当成一个不错的工具，就比较不会这么害怕。的确嘞，就我是觉得。与其说工具嘛，它已经让我们生活变得很便利了它真的好方便哦。就是有时候，像以前我们可能要搜寻这个专有名词是什么，但是现在我也是会直接，就是因为没时间了，因为现在资讯量爆炸，你时间是越来越少的状况下，你快点 AI 问一下，它会帮你就继续民意的排列，可能从以前到现在，它一些历史或者有的没的，我省去了很多打字的时间。当然啦，AI 不见得100%正确，但是它收集的那些资料，就是基本上已经省掉你很多很多的时间了。对，累了就是睡吗？大家都哄我睡觉怎么办？我觉得我就睡了，我要顺应民意这样子。好，谢谢休闲先生今天提升的校长就是事情做不完嘛。的确是，所以我是觉得可能取得平衡吧。对，就是变成说我们尽可能的可以在这条路上，如果有决策的一个能力的话，也是最好啊。当然，就是你要提升到决策的话，其实不是那么容易啊，需要时间跟一些需要时间跟一些就是说因缘磨练之类的，或者是人脉等等。对啊，不过我是觉得抱持乐观啦，我是觉得这些东西必须你还是得要去接受它。对，然后身世沉迷的他吧，阿钱你好，欢迎来到迪卡边的哈，你好。他说谁统话你要跟阿美族客家，所以他哇，你是我那个面线圈混血王子，真的是混血王子然后都在讲猪猪的好话，没弄上，我弄看到啊，我弄看到哈，没弄上，你弄看到哈，就是我再期待一下我们下次的线下要怎么跟你们玩呢哈，好好的跟你们玩一下哈。是不是爸爸伊拉塞？这个猪猪睡着了，不喂他吃葡萄干吗？喂我吃葡萄干，我大概真的会惊醒真的会惊醒。
欧波和伊拉塞，贝贝到了客家了，哇，三族混血王子哎，然后要唱歌是伴我，你是姓名哈？要唱就是什么啊！等下 ，Super 爸爸这是一首歌哟。我们公司开发的 AI 根本超像真人，是好厉害哦。对啊，所以其实我是觉得 AI 其实就是他们 focus 的一些重点，或者他们强项不一样啊，大家都可以去接触一下，跟他们聊一聊，其实是真的蛮有趣的。未来你有什么需要，你可以可能说哦，这个强项是属于这个某 AI， 你去问他，然后你可能在可能就是一些不一样的领域方面，就是各个 AI 他们擅长的东西不一样，你就可以完全了解说好，用最快的时间去找那个擅长这个领域的 AI， 快点去问他之类的。对啊，我觉得这个也算是一个很快速解决方法的一个捷径吧，我在想，祝我们一起互秀哦，实在是太诱人了，小喵喵。AI 帮我唱歌哦，我觉得 AI 帮我唱歌的话，未来啦，如果大家比较爱听 AI 唱歌的话，那也是因为大家的选择性，你们有权利选择想听谁唱歌啊。我倒觉得其实那也没办法，因为如果说取决于大多数的人都比较爱听 AI 唱歌，那我们其实真的也只要把它多，因为少数可能就必须要去顺应多数吗？对。时代其实通常就是一个，我是觉得这个有点不成文的一个，怎么讲啊？一个潜规则吧。对，因为通常都是少数必须要去服从多数，所以我常常也会在心里想说，要是哪一天我变成了那个少数的话，对，会不会反而就是不被理解、不被认同？其实通常都会变成这样子啊，因为通常这些东西就是要聊，其实是很深入的。有些霸凌是来自于不了解，或者是因为霸凌通常是多数的人去弄那个少数嘛，因为他就是少数，他就是弱势，对，所以有时候我都会觉得说，如果哪一天我们真人唱歌已经变成了少数的话，对啊，哇，那个时代来临真的蛮可怕的。但是我觉得其实，如果今天我们成为 AI 好了，大家都已经仰赖为 AI， 然后不需要我们真人去陪伴大家的话，那也代表说，那或许 AI 已经产生了另外一个属于真人做不到的这个东西。对，那可能我们也还得是要去接受这件事情，但是，到那个时候的社会形态，搞不好又演变出另外一种可能我们还目前不晓得的形态，也说不定。哎呦，怎么今天在聊这些好深奥的东西？除了睡觉，还在想要吃吧，不要。我很爱吃，我很贪吃，真的很爱吃。可是我可以吃自己喜欢的东西吗，店先生？你好，これが秋秋さん。Justolis， 你好，欢迎来到铁梯盖边的，谢谢你今天过来哈。线下什么时候？我觉得线下目前最快可以给你们稍微准备一下，就是7月中旬。可是那个并不是可以揍人的哈，那个如果可以揍人的话，可能不会，就是一定会在可能半年以前就让你们知道说要揍人了，你们给我准备好。对，7月中旬的线下就是在北部的某个地方，然后大家有空的话过去，就是可能在荧幕上面跟猪猪 “Hello， 你是谁”这样子。但是通常我们家面线都是我自己去认他是谁啦，对，对，就我这边就不晓得为什么看过1-2次就小度也掉了，你搞爱给底，猪猪算是还蛮会认人的，我可以开发找个 AI 擅长什么的 AI，就是 AI， 其实未来我是觉得它是会越来越百种的一个形态出现在我们生活中。的确呢，其实 AI 它就是方便，对。但是如果以真人全部要被取代的话，我觉得其实也，你要到这么细致的 AI， 其实真的也是必须要再花好久的时间，大概不会是我们这一代。对，就像是被爸爸讲的，你要到这么细致，大概不会是我们这一代啦。搞不好未来有，但是应该我们去当天使了之类的，可能有水灵宝贝曾经我们就是探讨过这个问题，朱迪卡应该是对，因为这个精明干练是不会被取代的，没错，绝对是因为精明干练，没有错。对，哪一天你们发现，要是 AI 可能还是不及这个朱迪卡，一定是因为精明干练这个东西实在是太难预测、太难算了，对，不好演算，对，说来就来，不。它涵盖着朱迪卡99%这个精明干练，他们绝对学不来，知道没有？菜菜你好，你好，依旧美丽好看，谢谢。
我把刚刚我要请给新三这样起就四爷，真的也很谢谢大家喜欢猪猪的新衣装。对，我自己也好喜欢我的新衣装。AI 学不到鸡皮概念，谢谢。你感觉毕业感言吗？我那是真正要毕业吼，那是零星的毕业，知不？哦，真正是羞愧不赢啊！哪一天就是如果哪一天看不到朱迪卡，并不是说我可能在 B 圈要毕业了，而是真的忙到那个人生直接毕业，你知道吗？好，记得来帮我上香，谢谢。真的是太忙了，就自己安排了太多的活动，然后在这边就跟你们讲说，哦，好想就是跟你们再做一些什么有的没的，然后安排活动太多之类的，把自己人生直接忙到毕业这样子，也是有可能，我觉得这是最有可能的事情。3年前没有电脑，常常都用传真资料，用电脑有一天处理的东西，开1个小时完成，跟车里变快乐去了，但是工作量变少，变大，别担心水没有那种 AI 导入只会加剧这样子的一个状况，是不是？猪猪头脑不太好。猪猪头脑不太好，对，但是也谢谢高桑的分享，这样子，对，然后就是我是觉得我自己也是边观察啦，对，然后可以的话，我也是尽可能各个 AI 我都会去摸一下，对，那未来究竟会变成怎么样？我觉得其实我觉得我自己不算是聪明的猪猪，因为生活太忙，我也没有办法去关心太多的一些可能 AI 接下来会往哪边走之类的，但是我会用我自己的方法去接受这一块，以及再继续经营这一块，这样子，准备好抗击打能力是没错，半年以前先告诉你们，电脑算是一个奇异点这样子，对啊，好，我今天就要聊天室对，我觉得我可以先开始唱歌。快点先开始唱歌！我天哪，真的吗？马上要睡着了。我今天早上的状况，其实我知道应该姨妈要来敲门了，应该差不多要掉下来了。对，掉下来，讲掉下来有点奇怪，应该差不多要掉下来了。但是我觉得我今天还是想要去重训一下，因为已经大概又忙到2-3个礼拜没去了吧。对，然后之前要约课是刚好是我上一次的那个生理期要来，所以就是临时取消之后，然后这2个礼拜原本要约课，但是就是教练那边，就是教练他也是一个很积极进修的教练，所以刚好又卡到他要进修，然后所以哇，我这是也是大概2-3个礼拜没有再过去重训，所以我今天觉得不行，我今天一定要过去动一下。对，谁知道教练直接教我咏春，怎么回事？好有趣哦！就是每次去教练课都一定会有很新的出现，这样太有趣了。希望100年以后猪猪还在直播嘛？100年以后，实在是设为就是有生命极限的这个一只猪100年以后不知道有没有机会把那个生命延展到这么长不然其实我觉得在这条路上我真的学到了很多，对啊，所以接下来有好多计划想要跟大家一起完成对，被追上了哈密瓜先生，被追上了，对8月1号先生掉下来，没错，聊天杂谈才是重点。我不要封面扎起，我要来唱歌了。对，唱歌之前再提醒你们一下，我们比较就是有时间上的一个预购的这个时间的，不要说急迫性怕给大家压力就是现在我们目前看到的生日季的这个周边只有预购到6月的25号欢迎大家，如果对于我们这次非常非常浓厚宫庙风格的这些周边，不管是宫庙背心、宫庙帽甚至是只有周边就是只有套组才有的那个农药袋，也请大家把握时间，只预购到6月25号。这个非常非常台湾味、非常特别的周边，也希望大家会喜欢。然后重点是我的专辑，我们的精装版，我只能说精装版的这个该怎么讲，图像炸气，真的绝对会让大家炸气的很开心，因为差不多很像打样也出来了，我看到真的觉得真的是实在是太炸气了，炸气到我觉得大家一定搞不好会有新意，会有心思想要再收第2张，因为它真的是很精致，对，完全是燃烧成本的，就是会让大家觉得很快乐的假期啦。不行，越来越想睡觉。
对，其实掉下来啊，我觉得就是以女孩子的感受而言，我觉得蛮像掉下来的，对不对？水莲宝贝，对，掉下来，我都会称它掉下来。老派先生你好，欢迎来到土地改变的，谢谢哈贝瓜先生，很期待，我自己也很期待收到，因为我目前就只有看到照片的打样，我希望我收到之后，我再自己实拍，然后或者是我再开那个露手直播，然后直接让你们看它到底是怎么动法，那个精装版的动法，人家就下拍，真是完完全全让大家会很快乐的被炸起的这个精装版实体这样子，对。好，所以就虽然说我们 CD 预购是没有期限的，欢迎大家支持起来。有期限的是只有就是我们目前生日季的周边，欢迎大家都可以挑挑看、选看哦。谢谢你们。来，我们来唱歌，不然猪猪真的要睡着了。然后呢 ，echo 应该有比较明显哦，你们听 ，Hello， 我们现在这个 echo 应该有比较明显了。听说就是朱迪卡的 echo 真的是若有似无，对，突然 echo 变得这么明显，会不会反而不习惯欸？对，待会我们先唱个1-2首，然后如果需要调整的话，你们可以再随时跟我说哈。哦耶，来吧，我们先随便选。等一下，我的麦克风还没有拿出来就有 echo 了，这样隐藏麦克风。等一下哦，好，还好我还没有记错那个快捷键。OK， 对，梅龙桑，就是你讲的不对，我们没有限定，但是有旗子在那边啊。那个旗子是什么啊？哎呦，伤脑筋啊！听说就是大家知道我怕葡萄干，对，疯狂似的就是寄葡萄干过来惩罚我，对，没错，就只有葡萄干可以惩罚我啦。因为另外一个东西哈，你们还差34张的精装版，好，有达标之后才有办法让我公出另外一个我害怕的东西哈。啊，你们加油哈！你们加油哈，您加油啦哈！不是快睡着，真的要睡着，真的是宝宝，我今天这样就爱困欸。不要怕，可以鬼转睡觉台嘛？不行，我不能封面扎起啊！好，不行，明显很多哦。好，子杰你好，那个软烂的声线，对，我今天真的是软烂，用嘴唱出 echo 的感觉，梦中算是很厉害。的确呢。对，这个基本上你要用声音去表达的话，真的你的嘴速要很快啦。对，不要途中又倒头就睡嘛。我是觉得我途中倒头就睡没关系，但是我最担心的是我们的面部倒头就睡。新城的好，正经啊，咱开台开到一半有无？咱的这个主题卡雄袂叮当去。伊当阵搁在唱迄个萧煌奇老师的新来武将有无？雄，哎呦！朱迪卡，你那没叮当，你那没尴尬。那一天就是整个面部整个被那个网络那天，哎呦，迄刚在那得大好啦，网络的影响到。那天就下大雨啊，网络就被影响到，然后就好几次连上了，然后又断了，连上又断了，连上又断了，一直被弄到，超好笑。好，希望今天不要再尽可能不要再被弄到啊，希望。在这么软烂的状况下，我觉得一开始我们还是乖乖的唱台语歌好了。台语歌，我看一下哦。好，我觉得对，第一首就用这个好了，我要找伴奏。我看一下有没有咖喱蓝调调哦，真的生理期的时候就很像找个东西抱抱，你知道吗？哦，好软烂哦。哦，对啦，其实我在浴室唱歌被你们发现了。
而且我们的卡拉 OK 也比较大声的耶，好棒哦，太棒了。我要甲你揽条条，因为惊你半暝啊爬起来哭，甲你揽在心肝头，予你对人生袂阁梦渺渺。我要甲你揽条条，毋免惊惊惊减少，世事予人想袂晓，需要一个紧甲头。我要甲你揽条条，予我陪你唱同调，分担你的忧，你的唱甲你的哭，哭完心事就无了了。我要甲你揽条条，予你袂惊袂过后，往事放予空，人生若才有梦，予我陪你渡难关。好，我们目前 echo 或者是那个唱歌的平衡还可以吗？而且卡拉 OK 变大声的好快乐哦！红源你好，哈雅你好，欢迎来到迪卡边的。我要甲你揽条条，毋免惊惊惊减少，世事予人想袂晓，你需要一个紧甲头。我要甲你揽条条，予我陪你唱同调，分担你的忧，你的唱甲你的哭，哭完心事就无了了。我要甲你揽条条，予你袂惊袂过后，往事放予空，人生若才有梦，予我陪你渡难关。往事放予空，人生若才有梦，予我甲你揽安安。好，紧困哦。快睡快睡！这首歌其实也很助眠啦。哦 ，CG 你好，声音 OK 哦，好，谢谢薄荷，唱歌很安详，但是可以不用葡萄干。我看到葡萄干，我整个人都不好了，整个人都不安详了。哪个是晚餐歌啦？我觉得他真的很爱推晚餐歌给我哎。顶摆有唱过啊吼。我追一下聊天室哦，到时候就可以翻车奖投稿影片嘛。其实我觉得我们今年这么精明干练，翻车奖的那个投稿影片应该是产不出啊，这伤脑筋，那太精明干练，产不出来该怎么办？我们生而为猪，要对自己有信心。会啦，会投啦，该投的都会投啦，真的，且投且珍惜，什么都投。对，除了什么新人啊，或者是游戏类的，我可能比较没有办法投，对不对？就是能投都投，对不对？跟去年一样，唱个助眠直接睡死
无迷吗？你是说那个五月天的无迷这首歌吗？然后好喜欢这首歌，而且它对，蓝调调，真的，我觉得就是世间万物哦，就说不只是人啊，各种生物都需要被拥抱，因为拥抱真的是很治愈的一件事情。抱抱，对啊，我自己是很喜欢跟家人抱抱啦，对，就抱抱可以，我觉得抱抱跟深蹲一样治百病。你们一定以为说我是怪人，可是我不会随便去抱陌生人啊，我会去拥抱我喜欢的亲朋好友，对，因为我觉得拥抱是一件会给对方很有力量的一个动作，这样子。猪猪，你再想想吗？我刚讲了什么？忘记了啊！这生理期来，真是的，真的好想睡觉哦。对，我觉得我继续唱歌，我继续唱歌。我现在的状况大概就是这样子啦。对，然后唱给你听哈，我现在的状况就是这款啦，你应该知影是啥物情形啦哈。这是我现在的状况啊哈。半醉半清醒，这是我现在的状况啊哈。卡拉 OK 大声就快乐，你们总算不用再听小声的卡拉 OK 了。谢谢草草，谢谢大波老师，万分感谢。你讲咱对爱唔通想计较，半工前就爱寸步留。每一项总有人有泪无地流，也总有人将情深锁条条。人讲这世情，就爱看好头。一世人，予伊治疗。每一项总有人，不甘过情关口，亲像咱，幸福也搁在风中飘渺。心底半醉半清醒，自己做明了。定定心事若到嘴口，又搁亲像吞了。朋友当作阮是无聊，阮拢悄悄不敢好。爱情是无听响无够，受伤又过头。人讲这世情，就爱看好头。一世人，不予伊治疗。每一项总有人，不甘过情关口，亲像咱，幸福也搁在风中飘渺。心底半醉半清醒，自己做明了。定定心事若到嘴口，又搁亲像吞了。朋友当作阮是无聊，阮拢悄悄不敢好。爱情是无听响无够，受伤又过头。心底半醉半清醒，自己做明了。定定心事若到嘴口，又搁亲像吞了。朋友当作阮是无聊，阮拢悄悄不敢好。
爱情是无听响，无够受伤又过头。爱情是无听响，无够受伤又过头。拌嘴拌清清，不过我不要啉烧酒，可是这首歌他也很爱推荐我，爱搞家在听这首歌，对，到底是多痛？姨妈来是不会让我就是多痛啊，因为我姨妈来基本，因为我都一年四季都喝温水，我跟你讲。多喝温水，这句话真的是被污名化太久了。这句话真的很有用女孩子就是要多喝温水，不要一天到晚吃冰凉的，真的好不好？真的是直男们被污名化了，真的。因为我骨子里就住了一个直男啦，真的，一年四季都在喝温水。对，所以不痛了。对，只是它会让我很想睡觉，它会让我很想睡觉。那天看中好，我就是说薄荷那个就是被盗账号。等一下，我有个肉刺，我想把它剪掉。他一直在打扰我唱歌。对，说真的，要入围翻车奖，对，门槛实在太高了，这朱迪卡是达到不了的门槛。对，这门槛之高的，对，翻车的那个浓度，之浓厚的，我们朱迪卡绝对半点那些翻车的成分完全不涵盖，好不好？只是它精明干练，你们都知道的，没有错。就像8月1号先生讲的，绝对不可能入围，对不对？防弹咖啡先生你好，晨晨你好，欢迎大家到迪卡边的套组背心忘记标尺寸可以有管道进去补吗？好，没关系。那个利 W 先生，您应该是用本名下去那个订购的，对不对？我是可以帮你传达我们寄图小伙伴，可是他可能必须要知道您的那个订购的那些大名或者是手机，还是说您不方便留你本名，你就是手机，或者说您姓什么？那我可能可以跟阿我说某某先生手机末3码多嘟嘟嘟，然后可能他要什么样的 size 之类的。那您没关系，您可以私讯给我，然后把可能您觉得可以透露的这些资料告诉我，然后再告诉我你要的尺寸，我帮您转述给那个阿欧，这样就可以了。谢谢你们的支持 ，TW 嫂，以及就是已经支持我们的这个生日周边套组，我们的背心的部分的大家，谢谢你们。我们这次周边套组就是只有背心，就是可能有一个，等那个怎么不见了？等一下，为什么它变成了？为什么？吓我一跳！我想说，怎么我的剪影在那边？后来家在要被中原普渡，无雄雄安尼看，真正惊死人啊！鸟喂，你看，雄雄一个女性的一个影有无？就惊人诶！想说超奇怪，为什么我们的那个生日周边的那个跑马灯不见了？等一下好，我刚刚讲到哪里了？我刚讲到哪里了？对，谢谢大家的支持。等一下，谢谢大家的支持。我们的那个这次生日套组就是只有预购到6月25号，然后大家记得把握时间预购。之外呢，就是如果对于我们这些非常具有台湾宫庙文化的这些周边有兴趣的话，欢迎大家可以预购起来。欢迎大家可以预购起来。对，我们目前背心很像差8件还是9件。就达那个最低的送印音量了，这样。对，当然啦，其实猪猪的话，如果即使我们真的没有机会达到最低音量的话，我觉得我还是会印。对，因为这些东西我自己也很想在这条路上做一个纪念，而且我也有想送的人呐，对啊，例如可能就是很辛苦的大波老师嘛，还有身边的一些伙伴之类的，对，所以就是没关系，你的最低倍，你们就尽量买你们想要的东西，对，然后最后我们再来可能表单或者是什么，就是后台就可能在阿欧那边再来做一个统整，然后未来也是麻烦阿欧他们替我们出货这样子，对，谢谢大家，欢迎支持起来，感谢你们。然后
我最下聊天室哦，对哦，生理期真的很容易把很多专注力就被抽走，就是上一秒在干嘛，下一秒又忘记自己要干嘛这样。诶，君臣你好，迪卡平常碰的时候都会，我没有醉，我不喝酒的，比起面先一两三，就是翻车太多，跳不出怎么都搞，怎么可能？你们自己去补档，所有的直播档里面到底哪里有棚？每一个直播档每个码都精明干练，是不是？找不到烹的东西可以，那种成分太低了，浓度太低，那翻车奖搞不好那个初选都进不了，知道吗？初选无法进去，知道吗？浓度太低，太精明干练，是不是燃烧选角？翻车奖什么？等一下哦，夺冠热门是不是？薄荷，这我怎么可能翻车？只是平常不。哈密瓜先生，我觉得你渐渐的被引导到一些就是不太正确的方向，你快点回来，你像回头是岸还来得及。对，因为我担心1个礼拜之后，你大概就已经变成了电先生的形状了，电先生现在完全黑掉了。对，已经我阻止不来了。对，电先生他像就是即使我不用切开，他那个黑色的液体都会窜出来，你知道吗？整个已经变黑化了，就是太常翻车，要滚到海里面，哪有？好，GW 先生也谢谢你的订购吼，直接不知道怎么投稿这样子，什么一如老早的棚啊？不是水灵宝贝，你像跟着刷黑人问号怎么回事？哦，你黑人问号的地方应该是猪猪的棚嘛，对不对？没有这种东西啊，对不对？我们水灵宝贝在剪辑的时候，每一次都是精挑细选那种朱迪卡精明干练的那个 shorts 的部分。对，水灵宝贝，我知道让你觉得很为难，对不起，因为你想要找一些我翻车的我很碰的这个片段，真的太难找了。对，我真的是很抱歉。真的就是这么精明干练，真的是要找一些翻车的片段，是不好找，这我也没有办法，好不好？哎，人设使然，知道吗？被笑好，精神都来了，什么毫无改变？精明干练的外套，精明干练外套哦，就是听说现在有那个官方有帮我们照了那个男性的那个真人 model 的那个参考照片哦，因为我们的合作算是还蛮早期，我们其实2年前就合作了，对，我们算是。这一档的合作2年前就已经开始跑了，对，所以突然就是最近官方也突然在帮猪猪再继续推这个外套，我心里想说，怎么回事？怎么突然又在帮我推？哦，原来是他特别又找了男性的 model 过来，就谢谢，对，最近就是那个，反正最近很可爱啦，就是很谢谢大家。不管是一些工商邀请，还有座谈会邀请然后还有一些就是订阅高阶会员都有上升的趋势，对，很谢谢大家。嘿，我就觉得可能一阵一阵的，可能有些是因为演算法还是怎样吧，对，谢谢你们，对啊，也希望演算法可以更加的喜欢这些台味的这个内容一些，对，再多多帮我们推出去，或者是推给国外的朋友，因为翻车奖是不是水灵宝贝？就是翻车奖的范围太广之外，就朱莉卡对生而为这个知名干练的这个代言者，实在是也很难找到这个砰的画面，好不好？但是我们今年我们还是努力的任何的奖项我们都报看看，也委屈一下水灵宝贝这个翻车奖真的最难剪，应该是里面最难剪的，因为找不到嘛，对不对？是不是？好，谢谢。我们下一首歌我真的要听你在说什么？我在讲人话啊。Fantasy 你好，欢迎来到迪卡便得，可以找你聊日本深蹲片。好，水灵宝贝，日本深蹲片段，我觉得这个应该是绝对不翻车。我们这个是提倡这个健身以及身体健康，我们全球化，好不好？大家就是算是应该在资讯量爆棚的这个状况下，久坐已经变成了一个非常高风险的一个生活习惯了。我们提倡深蹲，哪里都可以蹲，好不好？好好对待你的身体，深蹲救全世界，好不好？谢谢大家。我觉得我还是开始继续唱歌好了，谢谢。可以让猪猪观看数最高的 shorts， 我跟你讲，你点那个不是我，要不然你自己去问2.0朱迪卡怎么回事嘛？怎么会碰成这样？对，我跟你讲，所有的锅全部都是那 1.0 到 3.0 替我背起来，我就说了，到了 4.0 我只剩精明干练在身上，谢谢。好不好？而且我的烹早就在我们那天弹珠庆生台全部都被代谢掉了，这真的是代谢。那个满满的那种堆积如山的烹，全都从我身上代谢掉了，知道吗？对，我们那天补档，欢迎大家去补档一下，谢谢。电先生然后今天应该也是有机会会当唱一个因为我大多来在咧 setting 的时阵就草草在咧中岛的时阵先帮我 setting 一下，就是草草中午的时候也先帮我
设定一下，其实我就是拿那个老火虾来唱，来做一个就是 setting 来唱，所以我今天就觉得说，今天感觉很像也可以再把那首歌拿出来唱一下。那像最高冲量，我没有隐藏，各郎泽呀，各郎搭哈，对这个对非常的对。这次就做了些什么事情，基本上全部都在频道里面，完全没有删除过，谢谢。好了，我们先把的喉虾，我们虽然说前2天有唱过，不过今天我觉得也蛮适合再唱一次。哦，今天高雄也是突然性的暴雨，也是整个用到的，很夸张的那种。所以最近我都是穿那个塑胶洞洞鞋出门。咱今仔日过来落雨下一个吼。姨妈真的，阿蜜瓜先生，你坏掉了，完蛋了！落雨声，若亲像一条歌。谁知影，阮外头毋敢听，异乡的我，一个人去为寒，寂寞的雨声对阮心肝。人孤单，像断翅的鸟只。飞袂行，敢讲是阮的命。故乡的山，永远拢徛伫遐。阮的心情只有讲予山来听。来到故乡的海岸。景色犹原拢总无变化，当初离开是为啥？你若问阮，阮心肝着疼。你若要有好时段，毋免等雨行。世间有阿母惜的囡仔，上好命，毋通担心讲要来吃阿母大，阿母啊已经无伫遐。谢谢谢君的加入，谢谢来到猪猪的频道，可爱的谢君，我们欢迎可爱的谢君，谢谢来找猪猪玩，哦耶！人孤单，像断翅的鸟只，飞袂行，敢讲是阮的命，故乡的山。永远拢徛伫遐，阮的心情只有讲予山来听。来到故乡的海岸，景色犹原拢总无变化。当初离开是为啥？你若问阮，阮心肝着疼。你若要有好时段，毋免等雨行。世间有阿母惜的囡仔，上好命。出社会走，总咧甲人拼输赢，为着啥家己毋知影？你若要有好时段，毋免等雨行。世
世间有阿母惜的囡仔上好命，唔通担心讲要来请阿母大，阿母啊已经无伫遐，好出声无人惜。命命，哦，谢谢谢君，而且谢君赠送了5个汇集之外，还赠送到了自己，太神准啦！谢谢你哇，真的是猪猪跟谢君真的也算是时差好朋友诶，因为这个时间也很难得可以看到你，我看到你好开心哦。对，也谢谢你送出的5个汇集，阿里嘎多，谢谢你。哎，记得要吃饭哦，吼，开太辛苦了，记得要吃饭吼。猪猪今天啊，姨猫是谁？对不起，姨妈报道，所以。我好想睡觉，对，我看到谢君来了，精神都来了。我看到你好开心哦，开太辛苦了，大家都不要太累哦。然后追一下聊天室哦，对，狠起来连自己都有办法神准的聚集到，真的实在太厉害了，你知道吗？对，然后我看一下哦，应该是没有隐藏吗？隐藏什么东西？这样旧的不去，新的不来，然后砰永远长，你在跟我讲这个。什么都叫出脚乳沟砰砰的很正常。所以我现在要转晴了嘛？高雄这边还是阴阴的啦。又下了是不是？音乐一下去，对，马上就下雨，没有错。对，因为那个是 BGM。一醒来听到爱歌嘛，对，小喵喵，谢谢你跟我分享，听到就是罗侯香关于就是某个亲戚的一些事情之类的嘛，谢谢你们。少龙，谢谢你的降落，希拉托利根刚下列港豆，然后依山来历刚下列港豆，然后默默跟台是，谢谢他们的降落，然后叶丫也谢谢你的降落，刚下列也港豆，欢迎港豆的弟弟离开边的吼，谢谢你们，然后对，感谢我们可爱的谢君没有做茄子。对，因为谢君跟猪猪一样都紫色的呢，所以就是人家都说谢君很像茄子的颜色，有没有很好吃？然后猪猪呢是芋头的颜色，我现在把我最爱的芋头放在我的头壳顶，我想爱的偶尔起码在我的头壳顶。然后他说猪猪你的4.0为什么头上一大包？我说那个不是包，那个你会当做是偶尔球，因为我最爱吃的芋头球，谢谢，好吃哎。很好吃，猪猪睡乖乖睡。默默跟台完蛋，你想被变掉？也谢谢谢君，对，然后猪猪虽然说今天很想睡觉，对，但是看到你们降落以及送会员真的是很开心。然后不生气的话，今天会努力的、慵懒的、软烂的唱歌，对，也欢迎大家继续挂台，不管是边工作边开会边写作业啊。边上学啊，当心偷之类的，都非常欢迎大家来到猪猪的频道。那不嫌弃的话，猪猪目前生日周边预购中哦，我们非常非常具有台湾味的这个周边，目前只预购到6月的25号。好，猪猪今晚请新纱，身上满满的这个台湾味的元素，特别是宫庙元素都放在身上了。那于是我们这一次呢，就是配合这次的新衣装，我们的算是生日周边，也推出了非常非常宫庙形式的宫庙背心、宫庙帽、宫庙的旗帜，然后还有很台湾味的农药袋哦，就只有就是预购套组才有。然后如果你刚好也喜欢台湾味的东西，请一定不要错过这一次我们生日周边的预购，直到6月25号，你们的置顶以及置底，我不知道在上面还是下方，好都好，总之我们置顶或者是置底连结都可以点进去参考一下，当参考一下吼。谢谢大家吼。然后目前我们的背心很像努力的拼数字中，很像我看一下没有错的话，我刚刚看很像差大概8件还是9件就达最低音量了。好，那如果说喜欢这么台湾味的这些周边的话，请一定要替我们支持起来，
非常非常具有台湾味，这个台湾价值满满的周边，谢谢大家，谢谢。而且通常啦，我在介绍那个就是工商服务的时候，我都会配上我们很台湾味的纳卡西的 BGM， 对，但是我今天真的太想睡觉了，我在台湾家己底下狂想吹吹落去，嘛是无法度讲上好诶，是有法度讲上好啦，但是无这个元气，讲到安尼吹到传播那样子，就是可能没有办法，真的是讲得很有力道，所以干脆软烂的介绍了。对，总之欢迎大家支持起来我们的背心哦，我们最低印量还差大概8-9件哦，喜欢的话请一定要把握时间哦，到6月25号而已哦。肚子饿了吗？啊，我肚子也饿了啊，对，看到自己肚子饿了，不行，不能，不可以这样子。等一下晚一点，我决定要去买芋头面包，肚子好饿，真的饿呢。而且生理期要假滴滴，生理期可以吃一点，就是比较稍微一些热量的东西啦，然后新衣背后不插五令旗吗？来，我们的新衣装背后吗？来五令旗之类的，我倒是还没想说要插上去，因为我觉得担心会吓到大家，我大概可以给他点，因为感觉实在是台湾味浓厚到担心大家会觉得那是正头。但是呢，我们这一次有旗帜，我们这次在套组里面有包含旗帜，当然这个旗帜也是可以另外再单卖啦吼。来90公分，今天就大吼，90公分哦，就等就大哦吼。喜欢的话，请帮我们带走它，因为这个也是我自己私心想要做的公庙旗帜，好不好？非常非常台湾味哦，真的是有够台湾味的台湾味吼。好，欢迎大家支持起来，而且这个农药袋是只有套组限定才有，哇，好期待收到哦。我超级期待收到这么台湾味的东西，因为连我自己都还没收到这样子。大姐感谢加入47个月哦。台湾话猪组员，对，我们现在文化部爸爸的赞助文化部爸爸的青睐，我们现在有这个台湾话猪组员的这个特别会籍，就只到今年的8月份而已哦。从3月开始，一路到8月，我们整整半年，就是如果你有加上这个会籍的话，记得填表单。对，填表单的话就可以收到台湾话猪组员的特别的小礼物，也就是文化部爸爸加码的小礼物。但是基本上你加入进去可能要自行填表单，对，因为我们就只认表单不认后台，因为我们有些即使是高阶会员，他们也就是比较保护自己的个资，所以这一档台湾话猪组员的这个文化部爸爸的小礼物，他们也跟猪猪讲说，猪猪没关系，他不收，因为还是以保护个资为主这样。对，所以也是纯赞助哦，所以有些会员他就是不填单，我们也就是 OK 的，没有问题。而且每个月的礼物不见得大家都想要拿，所以我们还是以后台的表单为主。所以记得不是后台表单啦，就是那个什么社群的表单为主。所以记得你们150元以上记得填表单。对，但是呢，有一个很好的问题是，不会填表单怎么办？不要哭。最先提出了这个问题的是我们的水母先生，然后他说：“猪猪，我也想要，就是文化部猪组员的这个会员的这个礼物哦，但是我不会填单，我只好加入高阶会员了。我加了，好，猪猪你帮我填。好，没有问题。如果你是我的高阶会员的话，你完全不用填这个表单，我实在太麻烦了，对不对？我这样就麻烦了我帮你下的课于是聪明的人都知道说这个1秒钟几10万上下不如拿去做一些就是比较不会浪费时间的事情。填表单这件事情才是太过浪费时间了，然后让朱迪卡帮你们填怎么样让猪猪帮你们填呢？只要是高阶会员基本上就是我帮你们填单没有问题。所以不要哭，对，只认猪秘书，对，只要您是我的高阶会员，基本上是没有填表单的这个烦恼的，你们也不用去找表单在哪，因为猪猪会帮你出货，就是这样子。我们可爱的高阶会员忙到没有空填表单，甚至表单是什么东西，这个通常都是秘书帮我做的身为总裁不需要填对，没有错，这个朱迪卡帮你填就好，对。好的，是安内如果是你想要就是我们文化部爸爸的礼物，又不会填单，没时间填单，直接录高阶，直接让猪猪帮你填单，就是这样子。这是非常聪明的选择。对，而且6月份的礼物大家应该都有看到了，是有点类似那种纸娃娃贴纸，很可爱的。我看一下我这边有没有下载下来，我
再贴给大家看一下哦。好，这个就是类似那种可以更换，就是贴纸啦。吼，这个就是上面有一些马吉线笔，白混、碰混啊、干鸭脖啊等等的，就是关于可能化妆系列的这些台语之外，还有猪猪这个 Q 版的贴纸，有骰子老师绘制，然后这些都可以算是有点变装形式，对，有点像纸娃娃的这个贴纸，可以反复粘贴这样子。这就是我们这次6月份的礼物。好，你哪是介意？好，文化部爸爸直接送你哦，只要你是150块以上的会籍，对。那喜欢又不会填单，没时间填哦，这个高阶会员加进去哦，朱莉卡帮你完成，就是这样，嘿，就这么聪明，对，谢谢大家。对，棋子在套组里面没有错，没有错，对。当然你想要单买的话也是可以啦。全糖的真爱我，水灵宝贝，你真的讲到我心头好。我真的是每次生理期来，我真的都会想说慰劳一下自己，因为我平常其实饮食已经算是很戒断的啦，就是低糖低盐，甚至就是那个脂肪量也会尽量能够减就减。但是生理期就真的会想要买高糖的东西，像阿华田或者是真奶油、水源宝贝，还好热热的喝这样子。责任猪秘书不会填表单没有错，不用担心，都交给我总裁们不用担心。对，等一下伊木兰妈妈你怎么在哭？伊木兰妈妈不要哭。提到葡萄干，不要，我没有要葡萄干啊。伊木兰妈妈说什么？有的是从穿胖次开始换装的芝娃娃贴纸，没有这种东西。我觉得，文化部宝宝加码的东西让你们收到从胖次开始，你信不信我直接被编台？我会直接被查水表，我跟你们说。你们就这么想我被查水表吗？好，总之反正胖次都没了，对，纸娃娃上面也不会有任何胖次啦，谢谢。反正胖次都没了。我们来唱歌，谢谢大家。总之该支持的在期限内记得支持起来，谢谢。5月对不起，6月25号以前，我们还有机会预购我们的生日周边套组哦，大家支持起来，谢谢你们。刚问刚下来的我的，好啦，唱歌啦。趁现在猪猪还有办法唱，我觉得呢，好，我觉得就是除了让你们可以在这个下午不要这么想睡觉，我觉得我自己也该稍微激励一下自己。来，我觉得接下来的曲风应该是有办法激励一下你各位，以及激励一下我自己，要不然我真的要睡着了。不对，我觉得我抗性已经还蛮强的，但是我觉得新观众应该是有机会被激励到。就是这个曲风，好喜欢，好喜欢。对，这个应该有淡薄精神都来啊，精神都来啊，不准睡，山明海誓，咱人有酒泉。为怎样你偏偏来变卦？我想袂晓，你哪会这虚华？欺骗了我，刺激着我，石头的烂，请你爱相信我。最后的结果也是无较大，人生行上到雄一嘴忍好干，上好水是莫过我。我无醉，请你不免当真我。就那落后，听你心肝。伤心的我，心情无人会知影，只有小酒了解我。我们画风突变一下
明海誓力绵绵，有酒泉，为怎样你偏偏来变卦？我想袂晓，你哪会这虚幻，欺骗了我，失去着我。石头的烂，请你爱相信我，最后的结果也是无较绝。人生行像到雄雄一嘴冷雨干，上好水是莫过我。请你不免同情我，酒若落后，听你心肝。伤心的我，心情无人会知影，只有小酒了解我。我无醉，请你不免同情我，酒若落后，听你心肝。伤心的我，心情无人会知影，只有小酒了解我，只有小酒了解我。感谢大家酒后的心声哦。哎呦，还有 See you Aloha 呢，下一首它更狠，直接跳 See you Aloha 这样子。好了，追一下聊天室哦。还会从穿胖子开始换的，怎么样？要出纸娃娃一本吧？哦，纸娃娃一本可能它就是成本稍微会比较高一点，但其实纸娃娃一本，其实我觉得很像也没有不行。但是我每次都看我自己的皮啊，我觉得这是现阶段最贵的纸娃娃。我像当初啦，我在就是从画图社出跳过来要经营这条路的时候，我就跟虎虎讲说，就西林，我就跟西林讲说，哇，亲爱的，我真的觉得看下来真的是这个时代最贵的纸娃娃。然后他说，对，应该是这样，没错。对，这个时代最贵的纸娃娃就是单机款的，好 Beach 本没有错，哇，真的是新衣装一套，其实真的哇，真的非常的烧资本。对，你没胖，这样对啦，会变 R18，那个都不是好了，嘿啦，我怎么请哪一口啦？气死我！我发誓，要是还有 5.0， 我一定据理力争我的内裤。那个头发上不知道还有没有？其实还有其实还有，就是伫咧牙齿的时阵也是看得到哦，就是在夜市的时候，其实还是看得到那些铜碗，只是就比较没有以前那么精致了啦。减糖、少糖、少对自己健康，最终因为这些实况者啊，血管硬化是不是？哇，谢谢休闲先生，我觉得真的啦，大家不管是实况主播还是观众，其实我觉得健康是大家基本就是要好好照顾自己的责任啊，所以真的不要盖牌。所谓的盖牌就是随便自己怎么吃喝熬夜干嘛的，但是哪一天那个反扑过后，那个力道真的会蛮强的吼。希望大家都身体健康啊！吼，钓味吼，我知，阮即马咧预告的这个专辑吼，嘛是叫做钓味哦，吼，讲到钓味，我们现在就是实体的台语专辑，吼，尊爵精装版，以及我们的算是怎么办？瓶装版是不是？瓶装版就叫做瓶装版，很像没有其他的称呼，是不是？我现在一下想不起来。
我的脑袋现在完全是雾化的，你知道吗？好了，我们春卷精装版，春卷，我姨妈来连舌头都打结了，话都讲不好了，我的天哪，我一定是没有吃撒尿牛丸。我的春卷精装版以及我们的瓶装版目前预购中。听说尊爵精装版目前还差34张的数量就可以让朱蒂卡公出，除了葡萄干之外，我还害怕什么样的食物？大家加油！一旦公出来，我还会吃给你们看。大家加油！一定要念得这么像机器人吗？好，我继续追聊天室。还以为是refrain 这种午后放松音乐，就那个的句我心情整个人都不好，左手发抖。我跟你讲嘛，你妈你是啉不够啦，啉不够多啦，还可以啉一杯我觉得最后要来个来宾请掌声鼓励鼓励，对，没有错，对，一定要的。不要睡，应该要唱超保情的梦，超保情的梦听说蛮会抓版权的。深红你好，我今哪里就爱困真正。不迪卡等你的困起啊！这算是一种碰。哇，送成功！真正没得碰红啊！书局我也很久没去翻了，但是我很多时候都是在当伫咧洗牙期的时阵常常看到就是有一些那个什么射气球啊，或者是打弹珠的那些摊位，其实都还有对。井盖顾客可以健检的好健检的部分，我觉得大家可能还是要半年一次或1年一次固定，就是比较深度的健检啦。对，所以健检是什么？等一下话都不会讲了，健检啦。身体健康很重要希望大家都身体健康，希望大家都身体健康啦。锻炼身体是一定要的。我今天早上就知道姨妈要来了，我还是坚持要去重训重训完你看就变成这个样子了，连话都说不好了，好想睡觉。有些人有出雷杰的患者不才只是亚克力牌了，话都不会说了。的葡萄干好有精神谢谢。我葡萄干光是看到3个字就很有精神，这样想睡没关系，趴在你怀里睡觉嘛。好，盛红，你今天依旧也是没有被调账号谢谢你。好啦，继续来唱歌我今天我们继续来唱就顾不秋这首歌我有一阵子没唱这首歌，不知道还记不记得，唱错就唱错了哎呦，祝福新人百年好合香香对对万年富贵今仔日上的婚礼头声吹落去好久没唱这首歌，我还记得吗？的蜡烛刷白新娘衫等一下，我想起来了，他这个歌词都跑很慢，我觉得我要自己去找歌词。我想起来我会被这个歌词弄到，等我一下。趴我想，等我一下我们再来一次，咱哥来一摆思思你好，天哪！我今天那个6叶老师的那个赞助列表好像没有放出来，完全无感忘记放出来。你们刚刚应该没有人赞助啦不好意思，有赞助没跑的话跟我讲的蜡烛刷白新娘衫，梦境变作真正。粗粗的双手，听阮到这大，幸福红毯送阮来行，欢喜的眼神，传着寂寞的别完全忘记怎么唱
啊，等一下哦，我现在脑袋转不过来，我尽量哦。陪当甲定定，等你身边来陪伴，是压在心头上重的牵挂。炮啊声，水阮就来去行，一声卡，千斤重不轻行。但是目屎早就已经满，他的那后港阮看无声，炮啊声讲出阮的心情。爸爸妈妈身体的保重啊，千言万语绵绵的感谢，夹土炮啊一声又一声。不好意思，我刚国台语切换，我刚脑子转不过来，误掉了。点击右下角葡萄干叫醒猪猪。我觉得葡萄干叫不醒我。你们不如用那个抖内，搞不好比较叫醒我啦，谢谢。像囡仔歌，亲近敢若做你啊，落落的声音呀，听那生命，爱笑的相片砸着一大摊。原谅查某囝，讲温柔孝到一半，做人牵手，人生袂来行。上烦恼阿爸，小某不敢讲出声，思念阮的歌，阮随时返来听。炮啊声，虽然着来去行，不甘草伫嘴唇来底加，大喜日子目屎七雨大，当人是脚顶心斗打拼，炮啊声，欢喜要来去行。有日头嘛是嘛会阴影，将人祝福收伫咧心肝，日头有爱啥物拢不惊，希望早日通有红软食。夜摇摇抱孙江汤谢谢，我努力听完了一首有点忘了怎么唱的歌曲。有了有了，有了，醒了。醒了，醒了，有醒了，该醒了，该醒了，惊孙有好吧？有带出讲完有啦，就有好嘛，我出讲完了，不对啦，不是这个啦，这个哈密瓜先生有，可以，这个75，对，大概可以醒个75秒，没有问题，好不好？谢谢，对，感谢用彩绘聊天室的方式哈，也就是主播们最喜欢看到的方式。我们用这个75秒哈，75秒，这个让我马上唤醒朱迪卡，好不好？谢谢梅龙桑，谢谢你们彩绘聊天室。对，我看一下猪猪快睡着了，点击葡萄干。没有，对，我们可以用彩绘聊天室的方式哈，或者是赞助的方式，我们点醒朱迪卡哈，也是一个很好的方式，谢谢。台湾第一会边睡边唱的 V 吗？我觉得应该有其他 V 鹏鹏更厉害，更会边睡边唱。对，应该是用不着猪猪来做这件事情，应该还有更加忧郁不是忧郁，我在讲不是忧郁啦，更加优秀的。对，晨晨你好，
谢谢来到猪猪频道，我今天好想睡觉。哈雅，看你笑得跟孩子一样啊，哈雅。而且我刚刚看了一下这个账号啊，阿吼阿吼，阿吼阿吼，哈雅，好可爱哦，阿吼阿吼哈雅，好可爱。像你过年好段时间啊，哈。不过我常常在想中元节过去了，随就是中秋嘛，中秋了后就是啥会，就差不多在过年啊。我觉得每次中秋节过，我就觉得天哪，要跨年要过年了，对啊，金哦。好啦，这首歌应该是有办法比较提起精神哦，金哦，跟猪猪一起被吓到，想去住院鞭炮声。没有错，你放到那个很好的时机，75元可以75秒唤醒朱迪卡之外，给我抛香，金哦，双十不见了，对啦，给我双十节啦，对啊，然后，对，你好，咱的经理来到就离开冰岛咯，盘声吹落哦，真正是足罕见，看到咱的经理来到就离开冰岛，因为咱的经理真正人真有够少的少。我们这个稀有经理滴滴绿的上出现呐，以及家出现呐，感谢滴滴绿的依旧是处在朱迪卡最贵的频道会员，是安怎哦？因为大家好像都看那个600块那个6太贵了，就觉得不对，那怎么看都是3200、3800，前面那个3比较便宜哦。这个3看起来较小，无加一个好啊，够物件通领，够通食，有无？这个600块看起来实在太尊爵了。实在是太昂贵了，加不下去。于是我们家的经理是我们所有会员数里面人数最少的，所以才会显得更加的稀有。谢谢弟弟瑞的，怎么碰啊虾啦，太坏了。还有冬至呢，对啦，讲一样吼，金哦，还有家在外面放鞭炮吗？谢谢大家，对，你们的赞助可以让我这个我们30秒暂时撑个30秒，也谢谢大姐，感谢哦。而且我跟你们讲，我真的好想有早点开，因为现在姨妈在抽走我的元气跟精神力了。我觉得我大概在1个小时后，我可能整个人都没了，哇，很快哦。我今天大概可能12点多快1点开始嘛，然后现在2点19分。其实我现在是真的是随时可以直接断电的状况。哦妈呀，生理期他不会揍我，姨妈来不会揍我，可是他会一直真的就会抽走我任何的精气神，好可怕哦。组长、组员、专员、经理都会一直这样子。看一下我的会员等级应该是这样吧？其实我也不知道我好像也没有实际去观察过，而且我真的是那种后台数据很没概念的猪就是今天你把可能月表或者是周表递给我，然后上面有一些后台的一些数据，我真的看不懂。我真的就是即使是很精确的那个猪猪，我们来研究一下那个后台数据啊，什么流量啊，什么订阅什么，我会哭着告诉你，我会哭着跟你讲说，可以给我看正常的东西吗？不，我会哭着告诉你说，你还是给我 BL 本好了，我不要看这个。我不要看报表，好可怕请给我 BL 本，谢谢。执行长，对，我们对耶，执行长我们搞不好未来会期会有关于执行长这个东西的 CEO 这样子对，更加高阶的会期 CEO 这样组长最低的牛马，别人都是被姨妈打猪猪的姨妈怎么是姨妈？对，因为我姨妈不会打猪猪，不会揍我，是因为我1年4季都喝温水，我真的是多喝温水的直男猪。对，我就是心里面住了一个直男，所以我真的1年4季都喝温水，所以其实真的有差。姨妈来她真的不会揍，只是她会把你所有的精气神抽走。对，姨妈来吸我好奇怪越讲越奇怪。好，我们不要讲奇怪的事情，我们来
我们来唱一些对好吃的东西好了。讲到好吃的，大家应该知道我要唱什么，但是那首歌，等一下我想一下想不起来。今仔日要吃啥啊？就胖啊！哦，用想不起来哦，要神啊！就胖。好，我看一下哦，有伴奏诶。好诶，这个应该不知道是谁做的伴奏。咱你点声诶，就胖哦。对啦，给他唱一个。等一下，还是有你点声的声啊！等你，我还是好吧。我可能还是要找其他的诶。要不然这个好了。好，咱哥来一摆吼。好，来唱看看这一版本。今仔日要吃啥？牛肉也是，对不起，卡痰。往烧着爱心来牵芳，用油用酒甲酸啊，我情千团开拄啊甲拖，有药有汤有米酒头啊。我的拖是上赞的拖，俗搁好看，紧爱如这，就胖，就要饱，就胖，做团的蜜粉袂当对你讲。我情千团开拄啊甲拖，当蛤蟆吐伞无成路伫骹。我的拖是上赞的拖，俗搁好看，花秀样貌，就胖，就要饱，就胖，做团的蜜粉袂当对你讲，搁杀一个，搁翕一个，烧酒黑哦，莫有假，唔通托你头体也搁小看切，等一个就好势，就胖，就要饱，就胖，上甲胖。若是你有爱，用心做这，全世界的彼名。哦，肚子好饿，我想说今天很软烂，应该蛮适合唱这首歌，结果我肚子好饿。你讲知影头拄仔伫歌词内底有出现啥物？食的物件全部都是最好食的物件，全部都是好吃的，越唱越饿。你们听得出来吗？
哦，麻油鸡、小猪黑，迄拢是我最爱食的物件。我最想聊天室，我看一个哦，对，就是猪猪的姨妈不会打猪猪，她只会把我抽掉，所以就变成说，其实我姨妈来还是可以开台跟工作啦，只是我就是会现在像这个状况，有时候上一秒讲了什么，下一秒马上忘记，要不然就是连话都不会讲了。对，你看体质很好吗？我觉得反而我是零day呢，其实我小时候没有被补到，因为屯妈屯爸太忙。所以我其实小时候是没有被补到的体质。那长大，我记得我国中的初经就是直接到，我差点要讲聊天室打滚，不是我在讲什么？你看连话都不会讲。我记得我国中初经很印象深刻的就是直接到那个保健室打滚的那种，然后我不知道我怎么了，我只知道肚子很痛，才知道说哇登大人了。就从那个时候开始，每个月弄皮皮唰，因为原来我是这种体质，因为小时候没有被好好的补，然后长大有一点后天的努力，然后把身体暖回来啦，因为就知道自己没有这个，我记得摘掉假冰啊，就知道说啊，原来小时候没有被补到，然后就是身体真的比较偏冷，所以国中开始就很乖哦。只能乖乖喝温水，所以对我而言，多喝温水真的很有用，真的啦，多喝温水真的是很棒的一句话，真的。人家叫我多喝温水，我都这个好感度加100分这样子，因为真的很有用啊，不然嘞，其他你去吃中药调理，好啦，中药勉强可以啦，可是不要去吃西药，西药真的很毒，对，尽可能不要去吃西药，但是。这个多喝温水跟中药调理是一样的道理，说它不可能马上1-2个月给你很好的效果，所以我真的是配合一些中药，途中有配合一些中药，然后中药真的是还不错之外，你长期喝温水，大概到出社会以前才好不容易有取得平衡，姨妈来真的就不太会揍你了，对，出社会前后这样子，对，因为调了好久对啊。姨妈来打扫猪猪对吸尘器，好啦，来打扫我体内的那些脏东西是还不错啦。他都黑手瓜的是你丢生哎，就胖吼，真的很香，肚子会很饿。猪香嘛，没弄上。哎呦，迪卡喝就不见哦，姨妈精一个啦，我被吸干了，对，大概这种感觉。嘿呀，麻油鸡小酒黑，我头都要唱的不是小酒类。如果是螺的话，我会唱小酒类，不过是小酒黑。对可能因为刚刚那首歌有点故意念成有一点那种法式的那种腔调，所以没关系啊，没关系，小酒黑还是小酒类都就好吃的。开工作台应该就无声吧，我开工作台应该直接会睡着，真的，因为我还是得要讲话，有被补过，身体还是很差。没关系，只能继续多喝温水，晨，我觉得这真的多少有用啦，真的应该啦，应该。好，来，我们接下来，我们今天一样唱一些真的可以软烂的歌的这个，我看一下，接下来我们，我觉得我的原创曲大部分很像都是非常需要用力的，所以想唱自己原创曲，很像感觉一样没有力气去唱。好啦，不然水一个好啊，我们专辑里面的原创曲也是要跟大家推广一下吼。来，我们专辑里面的原创曲，我去唱这条《水》好啊。所以我看一下，也顺便跟大家推广一下我们台语原创专辑目前也是预购中，而且精装版真的是小好看。精装版目前你们在右手边看到这个图，我只能说对不起，真的是商品诈欺，但是你们会被诈欺的很开心。我们直接把它升级规格到真的是可能大家无法想象的下趴所以买到被骗到，但是你会被骗得很开心的那种。
来，我们先来 NC 几类推荐给大家。我们这张专辑其实每一首歌真的都把它当成主打歌在用力制作哦。来，每一首歌都想推荐给大家。我们先推这首歌，就叫做 NC， 是我上爱食的 NC， 送给大家。春草又枝，当作在人无聊时，你的脚步行头前，看袂着我暗淡的表情。黄昏的红光照雨顶，灶骹的花粉透天顶。有原始的气质，你爱现水脚影白边，切一半我的情意，搁是我的痴心。酸甜苦咸早决定人生。放你去定来无回程，望你真正了解我的心意，我有影甲一切拢交予你。抽尽时遐火气，坎坷阮才这年，心酸已经走未去。一啖饭才愿咱着爱相思，我已经有勇气放你离开。这对冰天换地，不愿再甜，万分稀微是最后的滋味。月亮的星光照窗边，饭菜的油香拖家市，犹原是放袂记你对我的海誓山盟。望你会当了解我的心意，我有影甲一切拢交予你。抽尽时遐火气，坎坷阮才这年，心酸已经走未去。一杯酒饮落，咱着来相思。我已经决定莫甲你拖累，这晚平淡天开，过摆惨伫云顶，又搁是无明的暗暝。若未来你搁再回头想起，我想要做你换来的烟水，微微仔的香味，将你贴伫心，加添你人生的气味。以后咱人袂搁再斗阵，请你一定爱照顾你家己。予来天较细腻，唔通搁伤美。情
心就愿是最后的做起。谢谢大家，大家可能会发现就听到 NC 不的确是一首就活泼的歌，就可能大家听到 NC 啦，这首歌叫做《香菜》，可能会联想到可能是比较活泼、比较搞笑的歌。No， 它是一首很悲情的歌，就是一个女的爱上渣男之歌这样子。有多悲情就有多悲情，然后这个渣男很爱吃香菜这样。大概这种感觉啦。对，那我们的原创专辑目前数位版已经发行一阵子了，那比较细部的歌词其实都有在猪猪的频道里面，就是在频道的算是每一首歌的下面，我们都会把歌词放在下面给大家参考这样子。对，那么目前实体版已经在预购中了。那实体版我们把精装版真的是做得非常非常值得大家收藏。对，但是如果大家预算不够的话，也是可以就是改买瓶装版也是可以。对，反正不管是瓶装版还是精装版，好多谢谢已经手滑替我们支持的你们。对，那目前精装版猪猪这边也算是立了一个比较不好拔的旗就是跟大家讲说，精装版如果有卖出75张，那猪猪就会供出我第2害怕的食材开台吃。对，那我第1害怕的食物其实就是葡萄瓜，就是葡萄干，那个是我觉得我这辈子觉得怎么吃都无法接受它的东西，所以我之前在生日的时候，把这些我不太喜欢的食材就是融合在一起，变成我自己的生日蛋糕。对，我真的感谢某大佬，某位福利熊大佬讲出来了。对，自己的生日蛋糕自己弄，不作死就不会死，然后我就死了。对，我还真的把它全部吃完嘞。对，可是制作的过程很治愈啦。制作的过程我要快点传给水灵宝贝，快点请他帮我剪辑。对。那么如果现在我们精装版的数量有办法达标的话，搞不好还有机会相爱相杀，把它这个第2食材做成太极版的惊吓蛋糕。对，一边是葡萄干，另外一边是很可怕的那个东西，哎呦是什么？真是的。对，那目前这个精装版还差34张的样子，还差34张。如果有新朋友来，然后愿意来了解一下我们的精装版，甚至手刀把它带走的话，渐渐的这个旗可能就会拔掉了。但是目前不好拔呢，大家加油不是那么好拔哦，加油好吗？不过这个旗基本上是没有时间的限制，所以我觉得啦，可能迟早会被拔起来。对，所以总之大家加油不过有一个比较有时间压力的，可能就是在6月25号以前，我们的生日周边必须请大家有兴趣的，欢迎帮我们带走。我们的生日周边可能就是只有预购到6月25号，请大家把握时间，好不好？知道大家都很忙，对，所以就不嫌弃的话，可以在我们置顶或置底连结点下去，猪猪所有的商品以及我们的专辑都可以一目了然，都可以让大家看到猪猪目前的一些活动的这些商品，谢谢你们大家。我在想说，我今天唱的这么多首台语歌，是不是我今天干脆就是以台语为主啊？觉得想再推另外一首我们的原创专辑给你们大家，可是我不知道有没有力气唱我唱看看，这首歌很可爱，也是来自于我们家大佬们、高阶会员们很爱囤积我做的食物这首歌真的是因你们而起的，你知道吗？因你们而起，囤积，没有错。我们大佬跟我们说，我推是囤猪机，还敢不囤积啊？我就您说的也有道理，对不起，我是没用的年轻人。对，你说的真有道理，你囤吧。
都囤，都给你们囤。对，然后他们一囤就囤了3-4年，然后再开箱给我吃，对，然后让我崩溃这样子，真的对我真好，对我真好，谢谢你们各位大佬们，囤吧，都囤吧，打不赢只好加入。所以这首歌也收录在我们的原创专辑里面，叫做《囤积》哦，算是我致敬我们家可爱的高阶会员大佬，献给大家。它是很可爱的一首歌哦，丢丢丢，超可爱，是的，好可爱，富有原住民风格的囤积，献给大家。哦，好像太大声了，等我一下。你啊，等我一下，等我一下。好好好，这样应该刚刚好。我们再一次哦。好，好，可以了，可以了，就这样。囤积100本。欢迎来到这个边的，那是商品，还是上贵的这个会员，欢迎大家加入吼。但是加入了后，莫搞我囤吼，不准囤积，啊，不然打屁屁。谢谢我们家可爱的高阶会员哦。无眠无你的饼啦，工课做袂煞，头家讲下班啦，我提油来抹卡。到厝随来开冰箱，含喘气都专心关注。Oh my god， 阮老母竟然自家这丰富，流嘴烂咸放空，有淡薄甜甜，你手挽着我，温柔轻声。过了刚好，敢有食甲健康，替你喘几道山顶七巧，大大嘴巴，幸福快乐。滋味炭四方，盐水猪脚面沙塔配带拿，白饭搅搅，搁来一碗。哦，食袂饱，搁来一碗，我今摆就要诶。肚子好饿。无眠无你的饼啦，啊工课做袂煞，头家讲下班啦，我提油来抹卡。到厝随来开冰箱，含喘气都专心关注。Oh my god， 阮老母因今日做甲这呢丰富，流嘴烂咸放空，有淡薄甜甜，你手挽着我，温柔轻声。过了刚好，敢有食甲健康，替你喘几道山顶七巧，大大嘴巴，幸福快乐。滋味炭四方，盐水猪脚面沙塔白带拿，白饭搅搅，搁来一碗。嘿呀呀呀呀呀嘿，呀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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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呼，为了刚好，敢有食甲健康，替你喘几道山顶七巧，大大嘴巴，幸福快乐。滋味炭四方，盐水猪脚面沙塔白带拿，白饭搅搅，搁来一碗。而且我听到后面还有那个小鸭鸭啾的那个声音，这样子。献给你各位高阶会员大佬，不管有没有加入猪猪的高阶会员，对，其实应该说我们家的这个大佬机制其实挺有趣的，对，就是搞不好你不是我的高阶，但是莫名其妙你可能就会变成高阶，所以 I say 你，特别是当月可能有一些比较我们不要说奇怪，我们说比较有前瞻性的这个料理这个前瞻性十足这个不能只有我一个人吃到，你可能就莫名其妙被送到了，就是这样。对，我们家有迫害机制，所以
我们家大佬人很好的，请多多招惹他们，谢谢。你也厉害，对啊，刚刚那个蛋糕，哎呀，四色豆呢？哎，真的呢，但是其中一个是我自己，对，弄死我自己，火腿，有没有非常非常的对愿赌服输朱迪卡？你也以啦，下来另一半是榴莲吗？另一半不跟你们说，打死不告诉你们，因为我们的太极在出生以前，必须把我们的精装版的专辑，我们还有大概34张，必须要把它拔掉，大家加油！对，那如果今天你听到刚好这2首原创歌曲你都觉得还不错的话，欢迎可以去猪猪的频道，全部在猪猪的频道其实都听得到。对，跳楼大拍卖，不是啦。基本上现在 Spotify 啊，然后或者是一些 Apple Music 等等的地方，其实都听得到整张专辑啦。那实体专辑是现在要出的话，其实越来越少人会去出这个实体专辑，的确是这样的趋势的关系。对，但是我们还是希望说，毕竟去年的这个算是募资的部分有达到算是一个数字跟金额，我们还是希望可以把实体专辑回馈给你们大家。真的是超级燃烧成本的在制作这个精装版的部分。目前精装版其实已经跟我们那个在右边跑的跑马灯已经完全不一样的东西了，但是100%大家会被欺骗得很开心，因为它真的是变得一个我完全认不得，有够下趴的一个姿态。对，欢迎大家都可以把精装版预购起来，你们就会知道你们之后拿到手上的那个东西是有龙飞凤啊，不是龙飞凤，我不能随便讲，那真的是诈欺了。好啦，真的是会很下趴哦，大家可以期待一下。好，接下来我看一下，等一下，我听到一些杂音。来，我们先把 BGM 放下去好了，因为我这边好像有听到一些杂音，不晓得你们今天有没有听到，像有一些杂音就哒哒哒哒哒的那个杂音。好，是说找到那个破坏卖场？等一下，为什么？哈密瓜先生，你怎么看起来都是人畜无害？你是我们的新任总裁，非常非常感谢，就是信任朱迪卡频道。对，就是投资我们这个3200、3800到本频道的这个高阶会员。但是我记得迫害卖场这个东西，我很像不常放出来啊，你是怎么找到的？这个不愧是我们家的总裁，都有这个独乐乐不如众乐乐的基因呢。对，所以可能只有我听到，那太好了，应该是草草有帮我过掉那个杂音。对，你们只要负责听到好听的歌曲就好了。杂音让你们听到，反而很不好意思。好，就不愧是本频道总裁，都有独乐乐不如众乐乐的这个基因存在。对，哪一天你要是觉得这个东西不能只有我一个人吃到的时候，对，就是这个时候了。迫害卖场开下去，看你想迫害谁，就是这样子。对，我们送暖，我们春夏秋冬都可以送暖，是不是？我们大佬的送暖，人狠话不多，你给我吃就对了，就是如此。来啦，看下一首歌，时间来到2点49分。猪猪看今天自己的蓄电力可以大概唱到几点？看一下我今天。好，今天既然这么多首台语歌，我们就直接台语歌到最后吧。我们今天就直接台语歌到最后来。既然要台语歌到最后，一定要请出这个屯妈最爱的这首歌。爱不丢人啊，堪称是我们家屯妈主题曲。他真的很喜欢这首歌，我小时候听他唱，听到会唱了，你知道吗？爱不丢人吼。因为感情下了伤重，注定爱欠你一世人。心情的起起落落，到底到何时才行会完？爱
爱若心情愿，难免有分开的一天。不愿相信你我的情分，只有短短3冬5冬。敢讲你心内已经有别人，看阮的感情无够重。凊彩讲3两句话，就想袂完阮的思念。常在世间走总的人，怎样会爱才算完全？分分圆圆拢是因为爱不着人。丁爷伊拉塞，丁爷听到这首歌怎么这么开心啊？婚宴备奏神曲是这样子吗？的确是呢。因为感情下了伤重，注定爱欠你一世人。心情的起起落落，到底到何时才行会完？爱若心情愿，难免有分开的一天。不愿相信你我的情分，只有短短3冬5冬。敢讲你心内已经有别人，看阮的感情无够重。凊彩讲3两句话，就想袂完阮的思念。常在世间走总的人，怎样会爱才算完全？分分圆圆拢是因为爱不着人。屯爸表示，敢讲你心内已经有别人，看阮的感情无够重。凊彩讲3两句话，就想袂完阮的思念。常在世间走总的人，怎样会爱才算完全？分分圆圆拢是因为爱不着人。讲到屯爸，他其实也无法惊讶了。现在就是因为安尼啦，伊伫我咧做细汉的时阵，真正是足浪流连的，才无法度。其实屯爸其实在就很小的时候就离婚了呢。那时候真的超难过的。那时候对于就是小小的年纪嘛，就要经历可能爸爸妈妈离婚的孩子们而言，他们真的会很没自信。然后很就是不知道该跟谁讲啊，跟现在的世代不一样，对，像世代是非常的开放，但是以前的确在那个时候，就是也不知道跟谁讲，对。然后我其实小时候的个性跟现在完全不一样，对，小时候怎么办？小时候更笨欸。我是觉得，我觉得我现在比较精明干练啊，我小时候更笨欸，怎么办？我现在就是精明干练了。我小时候真的比现在还要笨的朱迪卡，然后还很不会讲话哦，而且是完全不敢讲话的那种个性。对，差好多哦，像精明干练多了，对。好啦，所以只是想讲说，长大才知道说，大人有很多的无奈，然后只能说小朋友很辛苦啦，但是长大了也才发现。就是啊，大人的世界真的没有想象中的单纯。那我们只是好啦，只要爸爸妈妈身体健康，其实这样就好了。对啊，这首歌一拉下来呀，妹布爸爸，我练啥你马来呀吼。对啊，所以的确，爸爸那时候被提出的时候，他蛮错愕的，他也很不甘心。可是想叫伊遐尔弄榴莲呢？对啊，所以啊。反正我只能说，就是有经历过，就是可能父母离异的孩子真的是很辛苦啦。因为你要知道，光是不走歪掉就已经是很厉害的事情了。所以如果刚好你们是单亲，然后刚好你们也没有走歪掉，你们真的很棒，好不好？都要给自己拍手手。下一首歌，来，下一首歌我们来唱这首歌。我看一下。
碧笋的这个版本我好像没唱过。咱来唱看卖呀吼。讲一句歹势，还是对猪猪而言还是有点太低了。等我一下哦，我再升一 key。通常女 key 很像都是升5 key， 但是我记得我这个要升到6 key。对啊，帮自己拍手手，真的。讲一句歹势，讲话无爽话，伫这个轮回，今生剩啥货？你看得做的鸟仔咧啼，是自然的运行作势，像人心若疼。人讲上多，免上多解说，予人心顶地。啊，看错行，谁拢袂放过。有一种缘分，予人做伙，也着缘分今生今世。可惜咱两人几千万年也袂当相陪。天地只看，予咱美相随，四季轮替，无咱两个大甘愿，孤单流连，亲像孤鸟展翅咧飞，满世界找你的人在对，敢讲注定我甲你无缘，将我灵魂对甲必顺，我也无后悔。免上多解说，予人心顶地。随花再经过，谁拢袂放过。有一种缘分，予人做伙，也着有缘分今生今世。可惜咱两人几千万年也袂当相陪。天地只看，予咱美相随，四季轮替，无咱两个我不甘愿，孤单流连，亲像孤鸟展翅咧飞，满世界找你的人在对，敢讲注定我甲你无缘，将我灵魂对甲必顺，我也无后悔。店先生你很懂哦，店先生都有乖乖跟台哦，都知道哦。那个槟榔吐在女儿脚上的那个感觉哦，我到现在依稀还记得哦。必神哦！天地只看，予咱美相随，四季轮替，无咱两个我不甘愿，孤单流连，亲像孤鸟展翅咧飞，满世界找你的人咧对，敢讲注定我甲你无缘，将我灵魂对甲必顺，我也无后悔。将我灵魂对甲必顺，我也无后悔。必顺这首歌是我记得好像是2年前很爱一直唱，因为就觉得它真的好好听哦，超级好听。然后接下来不晓得我为什么就跳到我们那个。
我们烈酒女团的阿丽呢，给我一个理由忘记，对，因为实在是太难过了。谢谢大家。必死人不晓得这首歌大家有没有听过，很热烈的推荐给大家，它真的是超级神好听的。哎呦，福利熊，什么猪猪好黑之外什么东西啦？福利熊，而且福利熊你是忙到一个阶段，然后整个就是你也忙到整个心灵必损了吗？你还好吗？福利熊熊福利，欢迎来到第二开变的吼，你给那里嘛是必损了吗？很好听诶，对，必损这首歌真的是很好听。每次在唱台语歌的时候，大概2年前我也听我疯狂就推荐给大家，但是之后推到一个康章，想说很担心大家腻了，快点推其他首这样子。我们还有很多很好听的台语歌诶，例如等我一下，我看一下哈。我看这个哦，其实我这4年来应该也算是唱的还蛮多台语歌的，我看一下。好，好 ，OK， 这首歌我觉得也算是大宝老师的好兄弟之一啦。阿潘老师的这个《打波浪几修瓜》，我想看一下他有没有，也纯伴奏了哎。然后我们阿潘老师的歌，这首歌也真是超级男子汉之歌，也推荐给你各位男子汉们哈，老扛的你们啊，扛下一个家庭，扛下你们的子女，扛下任何的工作，任何的谩骂声，查甫人一首歌送给恁大家吼。啊，林心的歌嘛就好听诶，但是咱先来唱这首查甫人一首歌吼，觉得我大概升5 key 吧。雷欧伊拉夏伊，欢迎来到第2开频道。这首歌的 MV 里面的问讲司机啊，是蔡正南大哥，吼，超级有感情。我看一下会不会不够高，等一下。风轻轻吹过，好，应该还算可以唱。但闹真多，风若是吹过，等一下底下好低哦。但时间剩无多，母啊问你何时成家？何时过年有孙陪？虽然有藏在心内，嘛悄悄放予过。风轻轻吹过。闹真多，风又愿吹过，但时间剩无多，无想过我真正的身价，逐款地价我困袂落，有时想袂哭，找朋友嘛歹相找，查甫人一首歌。就那配，关系可吞我做，就算也命嘛爱别家，目屎啊！哇，忘记了，查甫人一首歌，轻轻啊碎，我是有胸腔的迄个，错着无行，看着是世，踮在未来的路途顶，陪伴一切。哦，我真的是生理期一直看错好，天哪，救命！啊！风轻轻吹过，咱流真多，风又愿吹过。你我时间剩无多，无想过咱真正的身价。贷款地价咱困袂落，有时想袂到，找朋友嘛歹相找。查甫人一首歌，就那配，关系可吞我做，就算也命嘛爱别家，流目屎是无够价。
查甫人一首歌，轻轻啊碎，我是有影空的迄个，怎着无行，看着是细，踮在美丽的路途中，陪伴一切。不管未来偌大风雨，我像山顶正好你靠。快意我这起起落落，你勇敢放我飞，莫想遐多。它这个是 MV 版本的啊，等大家一下，完蛋了 ，MV 版本要切入，大家猪猪要观察一下。等一下，你这切入的点实在是也太那个。咱着算也命，嘛爱巴结，老巴散是无够格。查甫人一首歌，轻轻啊碎，咱是有影空的迄个，错着无行，看着是细，踮在美丽的路途中，陪恁一切。查甫人一首歌被弄到的主题卡，这个人不作死就不会死，你知道吗？就早知道我乖乖的就把那个大宝老师做给我的那个伴奏版直接开出来，就不会有这么多问题了，你知道吗？这一版本，然后他什么时候跳下一行，然后下一行什么时候来，完全不知道。对，唱到那啊滴滴答啦，你看滴滴答啦就是安尼吼。啊，潘老师，对不起，我唱的好烂的。好啦，但是还是推荐给大家《查甫人一首歌》哦。潘老师，我记得很像是在2年前的作品。好，《查甫人一首歌》。好，好，小喵喵开会回来了，我疲れ様。再撑一下吼。哦，真的，时间来到3点了，时间好快哦。又赶上猪猪唱歌，他话你等来呀吼，这堂课辛苦啊。好，然后我觉得我快断电了，可能大概就在1-2首，可能就差不多了。我看一下，接下来我们最后一首，好，都是非常悲伤的歌曲啊。真是的，刚刚那是什么呢？真是的，等一下，我今天一直都没有录贝壳，也就是说，今天我们一整天是不是录贝壳的？我刚被那个嘟声吓一跳，想说，这个嘟为什么是外放的嘟？所以刚刚，刚刚那个不是录贝壳，我还在想说我们的伴奏我变得比较大声了，天哪，生理期好可怕哦！我们刚刚一直不是录贝壳，我们要到最后一首歌了才知道我们不是录贝壳，好夸张哦！哦，救命！来，我们，太棒了！我一直都不是录贝壳，我今天到底是？我们今天从台语歌开始，也要从台语歌结束，没有错。这首歌真的，相信是台湾人的你们一定知道。给我一个理由忘记，我今天居然全程不是录贝壳。早上草草的调音，完完全全感觉付之一炬。给我一个理由忘记，什么？你说这不是台语歌？随便啦，反正朱莉卡今天生理期神志不清了啦。不然是台语、国语、原住民语一家亲啦，
觉得我今天应该要把那个小米酒拿起来喝的，反正都神志不清了，不是吗？天哪，都不是录贝克，我们现在伴奏变得比较小声了啦，气死啊！雨都停了，这片天为什么呢？我还记得你说我们要快乐，深夜里的脚步声总是刺耳，害怕寂寞，就让狂欢的城市陪我关灯，哪怕座位啊又看错行了，感觉还是我边睡边唱好了哦，怎样？每当我笑了，心却狠狠地哭着。给我一个理由忘记那么爱我的你，给我一个理由放弃当时做的决定。有些爱越想抽离，却越更清晰，而最懂的距离是你不在身边，却在我的心里。当我走在去过的每个地方，总会听到你那最自由的笑。当我回到一个人住的地方，最怕看到冬天你最爱穿的那件外套。只是哪怕周围再多人，感觉还是一个人。每当我笑了，心却狠狠地哭着。给我一个理由忘记那么爱我的你，给我一个理由放弃当时做的决定。有些爱越想抽离，却越更清晰，而最懂的距离是你不在身边，却在我的心里。我找不到理由忘记大雨里的别离，我找不到理由放弃我等你的决心。有些爱越想抽离，却越更清晰，而最懂的距离是你不在身边，却在我的心里。我想你。谢谢大家，你就当我今天就是闭着眼唱歌，就不知不觉就唱了这几首，然后基本上每一首好像都有看错歌词，就是这样子，到底怎么办到的？到底生理期好可怕，他一直在抽干我的专注力，真的耶。哦，追一下聊天室，好，是被爸爸睡醒了。不是啊，我今天没有力气唱嘟嘟嘟，在唱嘟嘟嘟大概那个 rap 那一行全部略过这样。对，还是没有。今天中午草草调的那些东西，你们现在才听到，现在才听到。对，好，最后也这上次也是不是？哦，上次也是什么烹贝克啦？我再砸1个小时，再唱最后一首是这样子，怎么办？我觉得电先生越来越了解他的那个。你们是不是有
偷偷给新人看那个什么朱迪卡使用手册，但那个使用手册对我而言，那个历史不可考啦，那个才更新到2.0啊，是不是？我们近2年的这个梗好像对应该没有新人知道的，但田先生差不多摸透了，糟糕！所以声音变大是骗人的吗？这我也不知道理由充分，对，理由充分，那没关系，先生。恭生呱呱，我知名教练，米叶，谢谢，我很棒，我知道，我超棒，对，这个我要多还有录做一下，台语歌嘛，台湾语言就行了，对，没错，您说的是台湾，没有错，我们台湾的语言没有错。好了，时间来到3点16分，再为各位追加最后一首，因为他放在那边不点他感觉怪怪的哈。好啦，这首唱完应该就真的差不多了。我看一下这首唱完，都真正是差不多啊哈。想等星辰，却像路灯，多爱一个人，切忌爱得太深。酒后传的讯息，你别当真。我总感情用事，忘了不可能，也委屈你长情容忍，但我们之间该用什么相称？难道非要我爱其他的人，你才心安理得卸下了责任？我们不讨论的关系很接近，却不是爱情，拥有无数交集，要丢弃太可惜。无言的恨，真不诚恳。你最清楚我是怎样的人，没人不羡慕的关系，只是没结局的续集。为什么太熟悉，反而变成距离？触不到的恋人，化身只有夜香搪塞。你明知道我不会等到，却放任我等。你真全心对待的人，真正找到我，劝我别再伤神。其实我真不想一一询问，从此默不出声，是我的责任。我们不说破的关系很微妙，却不是爱情，容许这种维系，是我不够真情。一再追问，何其愚笨，我也清楚你是怎样的人。荡气回肠，又能如何？我最不应该害你受困，进退不得。
我们不讨论的关系很接近，却不是爱情。拥有无数交集，要丢弃太可惜。火焰的恨，真不诚恳。你最清楚我是怎样的人，没人不羡慕的关系，只是没结局的续集。为什么太熟悉，反而变成距离？触不到的恋人，发现只有远相搪塞。你明知道我不会等到，却放任我等。谢谢大家。他自己帮我跳到冷池了。好啦，没有啦，差不多了。好，等一下，我的麦克风要怎么啊？对对，我都会不小心继承那个3.0的快捷键，刚刚脑袋还要转一下。谢谢大家，好强！还不错啊，也听了大概快要3小时这3小时里面，我有没有讲一些奇怪的话？对，不代表本台立场，对，一定就是都被盗账号，知道吧？我要包租是不是传了？刚刚编辑成真的吗？等一下，完蛋了，完蛋了，这5G 居然会传染这些东西，是不是？好了，默默跟台，谢谢燃烧神交，谢谢风声呱呱，谢谢，然后薄荷，谢谢乌黑安，谢谢，然后塔瓦也辛苦你编辑了，我只卡雷萨瓦，还没习惯4.0快捷键，没有错。再传讯息吧。好，丁爷，好的，我这2天生理期可能就是会比较弥留的模式，然后我会看的，对，你就传过来，我会看哈。丁爷辛苦了，我这卡雷萨瓦。太狠了，猪猪是快睡着还撑了3小时，一定要的，对，就是反正晚上大概7点再睡就好了，对，就一路听到7点，然后早睡早起，大概现在的生活大概都这样就再想睡，还是要好好工作，好好唱歌，好好宣传我们该宣传的东西，对，该宣传的东西会被我关掉了，等一下，好好宣传我们该宣传的东西。今天谢谢大家来陪猪猪唱歌，对，不然我真的马上瞬间都可以睡着，对。那我们右手边宣传的东西，也欢迎大家都可以动动手指头到我们置顶或者是置底的连结，了解一下我们目前生日周边台味十足的这些背心或者是帽子这些套组，都欢迎大家可以预购起来，因为我们的生日周边直到6月25号，对。预期不厚，没有错。但是背心啦，背心的部分可能，如果真的没到20，我自己的做法是说我还是会印。那未来就是慢慢卖，就是看最后还剩多少件，就是慢慢卖掉。对，那但是其他的话，因为它的印量真的是比较低，所以基本上就看多少人订多少，然后猪猪就印多少，大概是这样子。对，那背心可能还是有机会在可能6月25号以前，如果我们真的有多的话，对，那就是猪猪会再放着慢慢卖。对，那但是如果运气好，如果大家都喜欢，我们背心有超过20件以上的话，那可能就也比较没有机会再贩卖给大家这样子。对对，大概是这样子齁。好，那我们现在来找一下降落的地点。对，我真的是1个月也只有1次会这么的弥留1个月有1次的时间会这么的想，这么的用温柔的声线跟大家讲话，不然通常都是对
被说砰反击回去，被说金某骂回去。但是吉儿真的完全没有办法，气力用尽的朱迪卡，救命！多谢恁大家来到我的迪卡频道。那如果初见的话，不嫌弃的话，可以订阅追踪起来。我是就爱唱台语歌的朱迪卡，对。然后我们的生日周边目前预购中，也谢谢大家这个下午的陪伴。那我们也差不多降落去找诺诺妹妹哦。我们降落去找诺诺妹妹。谢谢你们，谢谢。那我们差不多可以切片尾了，下个礼拜见哦。下个礼拜的周表请等猪猪再稍微的安排一下哈。我其实很想再跟你们聊一下，就是总觉得眼皮真的要盖下去了，真的没办法了，对。但是即使猪猪在想睡觉，不管是专辑还是我们的一些周边，都欢迎大家可以继续支持起来，谢谢你们，也祝你们有美好的周末，再撑一下下就下班咯，大家加油。然后我要怎么切片尾啊？等一下我要怎么切片？我片尾怎么切不过去？我的片尾呢？我的片尾在这里，我找到了。我刚刚脑子一闪，总是奇怪我片尾要怎么切，我的片尾都忘了怎么切了，救命！大波老师，好，大波老师，我打多少武功了呢？这个什么精装版？真的是有够下拍，精装版真的是超级炸欺，超级跟实体炸欺，然后会让大家被炸欺的很开心的那种。大家记得支持起来哦，谢谢你们，气力用尽的朱迪卡。それでは間もなくルノちゃんの枠に到着いたしますので、シートベルトしっかり締めてください。我们要去疼爱我们的嫩嫩妹妹了，好好的疼爱她，跟她打招呼，吓死她。大家拜拜，拜拜，下个礼拜见，拜拜。等下我关不掉，你们等我一下。不是啊，他要记忆体不足，不让我关啦。然后不会喝啊吼，嘿，我现在就是连我关台都必须要透过宝贝这样子呢。但是我要关台那一瞬间，他突然跟我记忆体不足，我那个后台整个又闪退，你知道吗？可以不要这样对我吗？就生理期都已经这么好欺负了，还要这样子欺负朱迪卡，那根不厚道。好啦，真的可以了，对，我们真的要去找诺诺妹妹了。好可怕啊！好可怕的生理期，什么有做的剖啦！好啦，谢谢你们大家拜拜，下礼拜见，大家拜拜。